再来关心苏花公路台九线和平段附近呢，有一条明隧道上方发生了泥流倾泻而下的状况。连线记者带您了解。带大家看到的就是台九线苏花公路和平段北上车道159.4公里处这个明隧道的最新状况。画面的左边可以看到呢，隧道上方滚滚泥流夹杂的小土石是从上面不断的往下冲，而现场泥流的状况相当惊人。由于这个地方之前遇到豪雨的时候，土石会直接冲往到隧道里头，经常也造成车辆受困或者是交通中断，因此施工单位在上面是设置了引导工程，就像画面中看到的，泥流被引导到下方。不过目前这段路况看起来还是十分惊险的。花江沙台风虽然已经离开，但是中央气象署也针对花莲山区持续发布了特报，会有局部大豪雨或者是超大豪雨的发生，提醒民众如果要行经台九线苏花公路，要先查询路况。阳台画家沙的外围环流呢，为东半部带来惊人的雨势哦。那现在我们看到就是位在花莲玉里的高寮便道，因为秀姑峦溪的溪水暴涨，滚滚洪流非常的汹涌，临时搭建的这个黄色的桥身承受不住冲击，再度被大水冲毁。那这一条便道呢，是高寮大桥重建期间当地居民非常重要的替代道路，18号才刚刚修复通车，但没想到短时间内又被台风摧毁。所幸玉里镇公所昨天傍晚呢，已经进行预警性封闭，没有造成任何人员伤亡。花莲玉里高寮便道是玉里镇河东河西民众往来农用和旅客进出的要道，原本9月18号才抢通完成，但担心画家沙风雨过猛，还是只能宣布暂停通行。避免为了这个土堤冲掉，还是说这钢面桥有一个被淹覆盖掉的一个危害，就是我们必须暂时封闭。花莲县封冰箱石梯渔港浪也进逼到1层楼高，渔民一早就将渔船加固缆绳，岸巡人员也在渔港内加强巡视防台状况。而台铁也宣布22号中午12点起，南回线各级列车停驶，但其余路线维持正常。本来是再待2天，我怕说台北的房子会怎么样。有民众才来玉里玩，就担心交通中断，赶紧北上回家。玉里知名臭豆腐店依旧有游客，趁风雨来临前赶紧报到，但客流量明显减少一大半。之前就有规划，昨天就出去旅游了，我没想到第2天台风啊，吃完就回去了。是有提早先结束这样子，对，因为现在天气不好，会以为今天可能还是要排，但没有人，对，没想到没有人。我们早上一开店开始人就少很多了，至少有5成吧。旅游淡季，店家做生意已经不容易，现在又有台风来搅局，随着风雨增强，就怕交通跟经济灾损又扩大，对当地观光又是一次冲击。入夜后的花莲风雨交加，然而此时此刻就是强台画家沙影响最剧烈的时间点，因此有买一些蛋啊、一些青菜的，因为想说就怕台风会蛮严重的这样，因为我们也是做西乡的，所以我们那时候台风蛮严重的，然后就停水，然后停电蛮久的，所以就是备一点东西。不少民众深夜跑到超市卖场大采购，就担心风雨更大，酿出灾情。退！记者采访过程，现场落石突然崩落，惊险瞬间全被摄影机捕捉下来，而这地点就在花莲卓溪卓乐桥旁，就怕道路没封闭，用路人发生危险。记者前线报道提醒再提醒，因为越晚风雨越强劲。不止花莲，更往南走，台东市区间歇风雨更是明显，观光人潮冷清清，炸鸡名店实在好无奈。今天当然不太好了，听到那个台风都吓怕了。哎呀，没有什么人，就早一点收。公路局南区分局晚间针对台九线金轮大桥实施预警性封闭。强台画家沙尽管没有直扑登陆，但外围环流已经让花东出现强风豪雨。一步一步涉水通过，但这里并不是河道，而是巷弄间。民众手插口袋踩在水中，水已经淹到他的脚踝。看似淡定，见怪不怪，因为这情形已经不是他们第一次遇到。非常降雨，就开始淹了，淹成这样子了。你看啊，再等一下哦，在越下越大的时候这越满越高哦。曾经淹到差不多有这边呐。居民拿着沙包跟挡板放在家门口，避免水淹到家中。也有人拿扫把将门前的水扫到路上。台东丰荣路每逢台风必淹水，受到画家沙台风影响，22号下午的一阵强降雨，让丰荣路69巷淹成我家门前有小河。里长见状，立刻赶来现场关心。这边总共有急降雨的部分，伊的水位外口关进来。
其实咱伫洋流台风外口遐那做2支的疏导管看起来即摆就是爱搁爱加其他的部分才有法度去快速的疏导。丰荣路这边地势相较比较低洼，排水系统目前又还没完全开通，加上台东几乎每次都是台风来临时首当其冲遇到灾情的地区，早在先前几个台风时就已经加装了疏导管，要分担水流，不过却还是积淹水。这2天预计台风影响最剧烈，里长也表示要尽快再加装，以免淹水情况更加严重。因为就是这个台风来袭，导致山泉水也变得非常浑浊，经过这个过滤设备，才可以让住户们正常使用。带你听一下最新访问。是相关所可能是自来水公司把水关掉，因为那水很脏嘛，无法取用。还好我自己有接那个山泉水，我们山里面来的水接到家里，我自己有过滤了。过滤完以后上去我家就会比较干净。那现场可以看到倾盆大雨随着狂风不断的倾泻，雨势非常的大。那位在台东最南端的达人乡靠海的安朔部落呢，在凌晨1点多的时候，除了雨势以外，疑似还有龙卷风扫过，加上这个非常大的雨势，造成道路的指示牌倾倒在路上，还有这个民宅的车库呢，红色的铁皮也被吹翻压在车上。那现场可以看到，从画面看到呢，这个雨势还是非常的大。那被龙卷风清扫之后呢，加上雨势，整个已经面目全非，铁皮跟这个树枝呢也四处散落一片狼藉，让居民呢一早醒来看到都吓了一跳，也提醒用路人行经当地要特别注意路况，如果有必要外出，一定要小心安全。另外，你看到在兰屿航空站这边其实它的跑道的尾端，你也感受到这个风浪，其实到现在今天清晨都还有掀起大约4到5米的浪高，都是可以直接拍打上岸。因此，你可以看到在我们家跑道的正中间，怎么会有2大块白色的护栏？原来其实就是在旁边这一处。您看到，其实树木、草木跟旁边护栏中间怎么是空的？不是没有加装，而是通通都是被昨天晚上的巨浪给卷上岸。甚至在跑道上方，你也可以看到旁边有非常多大小不一的碎石，全都布满在跑道上方，其实相当的危险。那么这几天，其实兰屿不管包含是交通的航空或是船运，其实通通都是停驶的作业，就可以感受到这一次台风其实它的风力是非常的强劲。尤其昨天晚上的时候，测得兰屿这边最大的阵风数达到是13级，那么今天清晨来说，也测得大约最大阵风也有达到11级左右。那么现在兰屿地区，包含兰屿、绿岛还有台东，在今天来说都是停班停课状态。尤其兰屿地区还其实同步都是发布的是豪雨特报警戒，要求大家要随时做好防台工作。